我们来看这里有一个 dog 这个音效，狗叫3声，另外一个喵音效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程式，这里有2种不同的积木，一种叫播放音效，一种是播放音效直到结束。听听看 dog 没问题，这个呢也没问题，喵呢没问题。然后把它们放在一起的时候，请注意听咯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差别。你看出来了吗？有问题的话再问老师哦。